3个月前我们咳嗽，对，来看现在咳嗽怎么样？然后后来现在就是清嗓子，痰多吗？没什么痰，然后就是还有昨天晚上他有的那个呕吐，然后我就凌晨又带他到那个医院去挂水的。昨天啊，看到有人呕吐吗？最近的诺如病毒比较多。就昨天里面不发烧吧？有点低烧。哦，那有可能。昨天是不是他在外面玩的不知道嘛，然后给他把衣服给脱了。还有可能。一风，实际上你在这个春捂秋冻，春天一热，你看不能给他一下子把衣服脱得光光。像你这种穿毛衣也不行啊，你这个有东西挡啊，穿毛衣你肯定是有风直接进去啊，对吧？你所以穿的时候像脱衣服一定要给他弄个背心，你要把它前胸后背把它挡起来，知道吗？所以春天脱衣服千万不要一脱。就烫个毛衣，一风肯定就到了那个身体里面去，它就容易生病，所以一定要把它挡一下。像这种衣服，它会挡的，把风挡一挡，它就好一点。而且春天它的毛孔都是舒张开的，